欢迎回来木山丁频道。今天要讨论从丧葬仪式之中看大 S 身后事引发的思考。在纷繁复杂的现代社会，公众人物的一举一动都备受瞩目，大 S 的离世更是如巨石投入心湖，在大众心间泛起层层涟漪，人们沉浸在悲痛之中，对他的缅怀与追思不绝于耳。而围绕他身后事的诸多讨论，尤其是丧葬方式的选择，也引发了一场关于传统信仰、文化传承以及生命意义的深度思索。大 S这位在演艺界熠熠生辉的明星，以其独特的魅力和才华，走进了无数人的视野，成为大众文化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他的突然离世，让无数粉丝和观众为之痛心疾首，仿佛一颗璀璨的星辰骤然陨落，天空也因此失去了一抹绚烂的光彩。在人们的眼中，他的生命如夏花般绚烂，却如流星般短暂，不禁让人感叹上天的妒忌，为何要如此仓促地将他从我们身边带走？在伤痛之余，我们不得不面对一个现实：现代人在快节奏的生活中，忽略了许多传统信仰和文化的精髓。在丧葬仪式这一领域，道教文化和中国传统思想中蕴含着深厚的智慧和情感寄托。丧葬仪式绝非简单的形式，而是承载着生者对逝者的无尽思念、尊重与祝福，更是连接阴阳两界、传承家族精神的重要纽带。我们灵魂的存在，在这个世界之外，还有另一个维度的空间，逝者的灵魂依然在那里延续住他们的生活。那么，我们重视那些流传千年的仪式，这些仪式是与逝者沟通的桥梁，是给予他们在另一个世界安宁与幸福的保障。每一个步骤，每一个环节，都蕴含着古人的智慧和对生命的敬畏。它们不仅仅是一种形式，更是一种精神的传承，一种文化的延续。树葬作为一种新兴的丧葬方式，虽然体现了对自然的尊重和回归，但在传统观念中却存在着令人思考之处。这种做法更是与中国人传统的灵魂观念相悖。在中国人的思想里，人是万物之灵，有着独特的灵魂和尊严。从家族的角度来看，华人的丧葬方式更是关乎整个家庭的运势和福祉。在中国传统文化中，祖先的安葬方式被认为与家族的兴衰息息相关。一个恰当的、符合传统仪式的安葬方式，不仅能够让逝者安息，更能庇佑家族的繁荣昌盛。不仅要考虑到对逝者的尊重，更要为整个家族的未来着想。符合传统仪式的葬礼，不仅是对他的最后一份关爱，更是对家族传承的一种责任。那么，什么样的仪式才是真正适合呢？从道教文化的角度来看，一场完整的葬礼应该包括诵经超度、设坛祭祀、入土为安等环节。诵经超度通过道士们的诵经祈福，帮助逝者的灵魂摆脱尘世的烦恼，顺利升入天堂。设坛祭祀让生者有一个表达思念和敬意的场所，同时也为逝者提供在另一个世界所需的物品和祝福。入土为安则是让逝者的身体得到安息，灵魂得以归宿。这些仪式虽然繁琐，但却蕴含着深厚的文化内涵和人文关怀。除了道教仪式，中国传统的儒家思想也对丧葬仪式有着严格的规定。儒家强调孝，认为子女对父母的孝顺不仅体现在生前的侍奉，更体现在死后的安葬。在儒家的观念里，葬礼是子女表达孝心的最后一次机会，必须要庄重、严肃、尽善尽美。因此，思考遵循儒家的教诲，为最爱的人举行一场隆重的葬礼，以告慰他的在天之灵，也向世人展示家族的家风和尊严。树葬与福德，传统观念与现代思考的交织。在探讨树葬是否会影响福德这一话题前，需先明晰福德在传统观念中的内涵。在民俗信仰与传统文化里，
福德常被视为一种福分与德行的综合体现，关乎个人、家族的运势、福祉以及精神层面的福泽。人们普遍认为，祖先的安葬方式与家族福德紧密相连，适宜的丧葬仪式能庇佑子孙，反之则可能带来不利影响。从传统丧葬观念来看，许多人坚信特定的安葬方式对家族福德有着关键作用。传统土葬追求入土为安，精心挑选风水宝地，讲究墓穴朝向、周围山水格局等，认为这能让逝者安息，进而福荫子孙。在这种观念下，树葬因与传统墓葬形式大相径庭，引发了关于是否影响福德的争议。有人觉得树葬会影响福德，其一是源于对灵魂归宿的传统认知。传统观念中，逝者灵魂需要一个安稳、固定的栖息之所，土葬的坟墓便是这样的象征。而树葬将骨灰与树木结合，灵魂的安息之地似乎变得飘摇不定，难以符合传统灵魂观念里对归宿的要求，这可能会扰乱灵魂的安宁，进而影响家族福德。其二，树葬缺乏传统墓碑、坟冢等明确的祭祀标识，家族祭祀时难以精准定位，祭祀活动难以像传统墓葬那样有序开展。祭祀在传统观念里是维系家族与祖先联系的重要纽带，频繁的祭祀能获得祖先庇佑，增强家族凝聚力。树葬时的祭祀不便，可能会削弱这种联系，从而对家族福德产生负面影响。然而，从现代视角重新审视，会发现树葬与福德的关系并非如此绝对。树葬有着独特的环保价值，它节约土地资源，助力生态平衡。在资源日益紧张、生态环境急需保护的当下，选择树葬其实是一种对地球家园负责的行为，这何尝不是一种德行的体现？从广义的福德角度讲，为子孙后代留下更宜居的生态环境，也是在积累福分。再者，福德的概念不应仅局限于传统的神秘主义解读。在现代社会，家族的发展更多取决于成员自身的努力、教育水平、价值观以及社会环境等因素。与其将家族兴衰完全寄托于祖先丧葬方式对福德的影响，不如鼓励家族成员积极进取，团结互助，践行善良与正义。这种积极的生活态度和价值观传承，才是家族长久繁荣的关键，也是一种更具现实意义的福德积累方式。树葬是否影响福德，更多是传统观念与现代思维碰撞的结果。传统观念中对福德与丧葬方式紧密关联的认知，在面对树葬这一新型方式时产生了质疑。但从现代社会的多元视角出发，树葬的环保意义以及我们对福德更科学、全面的理解，都表明树葬并非一定会对福德产生负面影响。我们应在尊重传统的基础上，以开放的心态接纳新事物，重新诠释和构建福德的内涵，让丧葬方式的选择既能顺应时代发展，又能在精神层面给予人们慰藉。在现代社会，我们或许会觉得这些传统仪式过于繁琐、迷信，但当我们深入了解其中的文化内涵和精神价值时，就会发现它们的珍贵之处。这些仪式是我们民族文化的瑰宝，是我们与祖先沟通的桥梁，是我们传承家族精神的重要方式。它们不仅能够给予逝者最后的尊严和关爱，更能让生者在悲痛中找到心灵的慰藉和力量。大 S 的离世让我们重新审视了现代社会对传统信仰和文化的忽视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们不能因为追求物质的享受和生活的便利，而忘记了我们的根，忘记了那些传承千年的智慧和情感。丧葬仪式作为人类文明的重要组成部分，承载着我们对生命的敬畏和对逝者的思念。我们应该珍视它们，传承它们，让它们在现代社会中绽放出更加绚烂的光彩。